小野，你别乱跑，丢了怎么办？二位是他的爹娘啊，难怪生得这么可人呢、啊。原来呀、啊，有这么俊俏的爹和娘啊！大娘，我们不是。我看上去有那么老吗？都可以当他娘了、啊。能被认成是我娘，是你的福分好吗？毕竟我这么聪明、可爱又乖巧的孩子，可是很难得的。你这自恋劲儿倒是挺像南宫一心的，是吧，南宫爹爹？这个酒好香，一定很好喝，我想给婉清姐姐带回去。大娘，我能买不？好孩子，等你长大了来大娘这儿，大娘啊给你管饱好不好？为什么？这是酒，小孩子不能碰的。说的像你能碰似的。我怎么不能碰了？我是大人了。某些人喝醉酒之后说的那些话，做的那事，你们有事儿瞒我？大人的事儿，小孩不懂啊。嗯，女生的事，男生不懂啊。我的事儿，你们不懂。小野，这个好吃，你也快吃来吧。吃。我要多吃点。要长得比南宫哥哥还高。好。